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阿皮啊。今天呢，《守望先锋》游戏里面的情人节活动啊也更新了啊。可能会有一些人问啊，昨天情人节不就更新了吗？啊，昨天只是一个网页小游戏啊，今天更新的才是游戏内的啊，这个包括模式啊，还有皮肤啊。为什么呢？是因为周三啊才是《守望先锋》的更新的时间，但是昨天虽然说是情人节啊，但是周二啊，暴雪呢是个懒狗啊，它就是不会在周二更新，它只会在周三更新啊，好吧？我们先来看一下商城里的皮肤啊，商城里更新了一个2600块钱的半藏丘比特，我呢因为拿到了这个特写啊，所以说便宜了一点点啊。好啊，这个皮肤给它转一圈啊，看一下它的样貌啊，身上好多小翅膀啊，看它的弓箭。哎，你能看到吗？它弓箭上会冒这种爱心，一个藏品啊，爱心枕头。一个穿心剑啊，这个吊坠还是挺好看的啊。然后一个名牌啊，丘比特的标靶，好吧，我们把这个皮肤买一下。好，兄弟们啊，我们来到了靶场啊，可以看一下这个武器的外观啊，能看到这个剑的末端啊是一个小红心，哎，挺可爱的。然后左手啊是有一个飘带的啊，这个飘带可以甩的啊，两边是插满了羽毛啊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武器的特效啊，这个角色的特效。首先是普通攻击啊，它有一个弦的声音，弦。能听到吗？啊，拉弦的声音，嘣儿啊，第一下，嘚儿。然后 E 技能的话啊，也有那个特效声音，在这结束的时候啊，会有一个特殊的声音。这个应该是弹琴啊，这个是弹琴啊，刚才那个是拨弦啊，现在是弹琴。然后他大招啊，会有一段音乐。不知道各位啊，可以给这个皮肤啊打一个怎样的分数呢？反正我是觉得啊，骚是够骚了啊，这个可爱不的半藏啊，谁不爱呢？好吧，我是阿皮，下期视频再见啊，拜拜。